在我们每个人的人生旅途中，无论遇到多少风雨，都请记住，雨总会停的，彩虹总会出现。每一次的挑战，都是宇宙给予我们的一次成长契机。正如吸引力法则所说，当我们专注于我们的目标，并保持积极的信念，宇宙就会回应我们，将我们内心深处的渴望化为现实。吸引力法则的核心是思想与情感的力量。当我们专注于我们真正渴望的事物时，我们的思想会释放一种振动频率，与宇宙的能量场产生共鸣。这种共鸣不仅能帮助我们实现梦想，还能带来我们未曾遇见的奇迹。想象你是一个宇宙的共创者，当你不断思考成功的画面，感受成功的情绪时，这些信念就会转化为现实的基石。例如，当你对自己说，我值得拥有美好的生活，这份信念会在你的内心种下一颗种子，而宇宙的力量会帮助这颗种子茁壮成长。我们的生命中，成功与失败如影随形，但它们并不是终点，而是过程的一部分。重要的是，我们在面对挑战时，是否有勇气继续前行。人生不是得到就是学到，失败的时候，请不要将它看作是一种损失，而是一次宝贵的学习经验。每一次跌倒，都是为下一次成功奠定基础。吸引力法则提醒我们，当我们改变对失败的看法时，宇宙会为我们打开另一扇门，带来更多的可能性。现代神经科学告诉我们，我们的大脑具有可塑性，每一次的思考都是在为我们的大脑铺设道路。当我们不断重复某种积极的思维时，那些神经通路会变得更强大，使我们更容易保持积极的状态。同时，量子物理学的研究也证实了观念的重要性。根据双缝实验，单纯的观察行为就可以改变粒子的运动方式。这意味着，我们的思想不仅能影响我们自己，也能影响外界的能量场。所以，当你专注于自己的目标，并充满信心时，你的脑海中正在构建一条通向成功的桥梁，而这条桥梁也将成为你吸引美好事物的关键。在实现梦想的过程中，放下执念是一个关键概念。这并不是让你放弃目标，而是让你学会信任宇宙的安排。当我们对某件事过于执着时，焦虑和怀疑会阻碍能量的流动，就像逆流而上的鱼，消耗大量精力却无法前进。相反，当我们相信宇宙的智慧，放下对结果的执着，专注于当下的行动时，我们反而会更接近目标。尝试这样对自己说，这是我想要的，或者更好的。这样的心态不仅让我们对未知的可能性保持开放，也能让我们更轻松地与宇宙合作。当下是唯一能创造奇迹的时刻，我们的思想、情感与行动在此刻交汇，塑造着未来的现实。太多时候，我们被过去的遗憾或未来的担忧所困，忽略了当下的价值。连续修能可以帮助我们活在当下，每天花几分钟专注于呼吸，感受自己身体的存在，并欣赏当下的一切。这不仅能提高我们的专注力，也能让我们的内心更加平静，从而更有效地吸引美好事物。你是自己人生的建筑师。学会坚强，并不是否定痛苦的存在，而是从每一次风雨中找到成长的力量。宇宙的智慧
与吸引力法则提醒我们，成功与失败只是旅程的一部分，真正重要的是，我们是否有勇气继续前行，透过改变思维，信任宇宙，活在当下，我们可以成为自己人生的建筑师。记住，你的内心藏着无限的潜力，只要你愿意相信自己，宇宙也会为你带来无尽的可能性。雨后的彩虹就在前方，你只需要勇敢地迈出下一步。人生是一场自我成长的旅程，而这条路上，我们难免会遇到错误和挑战，但过去的错误并不能定义我们。正如跌倒的石块可以成为成长的垫脚石，让我们一起探讨如何利用吸引力法则和宇宙的力量，让每一年的自己都能奔走在热爱之中，创造出属于我们的精彩人生。吸引力法则的核心理念是相似吸引相似，你所专注的念头和情感将在无形中塑造你的现实世界。科学研究证实，我们的大脑是一个动态的神经网络系统，当你重复一种思维模式时，神经元会形成更强大的连结，像是在森林中开辟小径，走得越多越清晰。如果我们经常专注于过去的失败和恐惧，这些负面思维会像藤蔓般缠绕，限制我们的成长。而当我们选择积极的念头，比如我拥有改变生活的能力，或宇宙总会为我开启新的可能，我们的神经网络就会为成功铺设道路。关键在于将积极的思维与强烈的情感结合，这不仅仅是心理上的改变，更会在量子层面上改变我们周围的能量场。正如双缝实验所揭示的，单纯的观察行为就可以改变亚原子粒子的行为，你的思想也能影响周遭的现实。善用宇宙的能量，放下执念。当我们设定一个目标时，常常会不自觉地陷入焦虑与怀疑，害怕结果不如预期。但真正的吸引力法则强调，放下执念是实现愿望的重要步骤。这并不是放弃，而是一种信任。想象一下，当你种下一颗种子时，你不会每天挖开土壤，检查它是否在生长，而是耐心等待，提供水分和阳光。同样的，当你为自己的目标付出努力后，信任宇宙会为你安排最适合的时机与方式。说一句，这是我想要的，或者更好的，不仅承认了你的愿望，也打开了接受更好机会的大门。宇宙的可能性是无限的，而我们的执着可能反而限制了它的运作。吸引力法则的另一个关键是当下的力量。过去的遗憾与未来的担忧常常将我们的注意力从现在拉走，然而当下才是创造的唯一时刻。通过练习正念，我们可以学会将注意力集中在此刻，无论是深呼吸，感受身体的存在，还是专注于正在进行的事。这些练习都能帮助我们锚定于当下，释放焦虑与分心。当你完全活在当下时，你的思想、情感和行动会达到一致，创造出强大的能量场，让你更容易吸引到梦寐以求的结果。在这条充满探索与成长的道路上，好朋友就像星星，你不一定总是能见到他们，但你知道他们会一直在那里。同样的，宇宙也是你隐形的朋友，默默支持着你。当你需要帮助时，宇宙会以它特有的方式回应你，可能是一个灵感，一段话语，或者一次偶然的相遇。
而那些真正在意你情绪的人，也像是宇宙派来的使者，他们关心你的感受，努力让你的情绪从负面转为正面。他们是真正爱你的人，也是提醒你宇宙关怀的象征。错误是礼物，我们每个人都会犯错，但这些错误不应该成为我们的枷锁，而是成为我们的礼物。正是这些经历，让我们更加坚韧，更加明白自己想要追求的方向。在奔走于热爱的路上，吸引力法则和宇宙的支持是我们最有力的盟友。当你专注于热爱，心怀感激地接受每一个当下，宇宙也会为你铺设一条充满可能性的道路。让我们一起许下愿望，愿未来的每一年，我们都能奔跑在热爱里，拥抱成长，活出自己的精彩人生。宇宙会始终与我们同行，只要我们相信并愿意行动。宇宙的沉默其实是一种信任，它相信你有能力自己找到答案。人生中，我们时常会祈求上天帮助，希望能得到一些指引或奇迹来解决困境。然而，当这些请求未能如愿实现时，我们或许会感到失望，甚至怀疑自己的价值。但你可曾想过，或许正是因为宇宙相信你的内在力量，才选择以沉默的方式告诉你，你能做到，请相信自己。宇宙的运作往往是深不可测的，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它始终在我们的身旁，无声地引导我们走向自己的命运。吸引力法则提到，我们的思想和情感会影响现实的展现。当你专注于某个目标时，宇宙会以它的方式回应你，创造你所需要的机会。然而，如果你一次又一次地祈求帮助，却未见成果，这可能是在提醒你，解决困难的答案其实早已在你心中。上天的沉默并非不作为，而是一种信任，他相信你有能力面对挑战，找到自己的路径。当内心真正平静时，外界的嘈杂声自然会消退。这是一种掌控自己的状态，也是一种高度的信任与接受。当你停止过度依赖外界的帮助，转而专注于内心的智慧，这种平静会成为你前行的力量源泉。你的思想塑造你的现实。根据神经科学的研究，我们的思维方式会逐渐形成固定的神经回路，塑造我们看待世界的方式。如果你习惯性地认为自己无能为力，那么这样的信念会变成你的现实。相反，如果你开始相信自己能够应对挑战，你的脑神经回路将逐渐适应这种积极的思维，并引导你采取相应的行动。因此，当你感到无助时，不妨试着停下来，观察自己的内心对话，问问自己，我的思维是在帮助我，还是在拖累我？当你意识到消极的模式时，尝试用更积极的念头取代它。例如，将“这太难了，我做不到”转变为“这是我的成长机会，我正在变得更强大”。虽然这看似只是一个小小的改变，但它能逐渐改变你的思维模式，并最终改变你的现实。生活中，有些过去曾经困扰过我们的人或事件，可能会再次出现在我们的生命中。它们的出现很可能是宇宙在测试我们，你是否仍然会被相同的模式困住，是否依然愚蠢的让这些负面的影响干扰你的生活。这是一个清醒的机会。当你意识到这些重复出现的模式时，
你需要问自己，这是我真正想要的吗？还是我可以选择不再让它干扰我？勇敢地为自己设置界限，并将注意力放在真正重要的事物上。过去的经验教会了我们什么？那些让你痛苦的回忆并非毫无意义，它们是宝贵的教训，帮助你在未来的选择中更加清醒。学会感谢这些经验，因为它们让你成长为更坚韧、更有智慧的人。吸引力法则的核心并非只是一种单纯的许愿技巧，它的核心在于内外一致。当你的思维、情感和行动都与你的目标保持一致时，你就能创造出一股强大的能量场，吸引你渴望的一切。专注于内心的平静。当你内心平静时，外在世界便会随之改变。每天花一些时间练习冥想或正念，专注于当下的感受，让自己回到内心的中心。用感恩提升频率。无论你的现实多么困难，试着找到值得感恩的事物。这种感恩的心态会提升你的振动频率，使你更容易吸引到积极的机会。视觉化你的目标。每天抽出几分钟，生动地想象自己已经实现目标的情景，感受成功的喜悦，让这种情感在你的内心扩散。放下对结果的执着。当你设定了目标，并采取行动后，学会信任宇宙的安排。就像种下一颗种子，你不需要每天挖开土壤，检查它是否在生长，只需专注于提供水分和阳光即可。你是自己生命的创造者。当你学会掌控自己的思维，并与宇宙的能量合作时，你就能创造出你渴望的现实。记住，如果上天没有帮助你，那是因为他相信你自己有足够的力量。请你相信这一点，并用平静的内心迎接生活中的每一个挑战。无论外界如何变化，内心的平静才是真正的力量之源。宇宙会以它自己的方式支持你，只要你愿意相信并接纳这份支持。让我们与宇宙合作，共同创造出属于我们的精彩人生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